大陆女星赵丽颖去年10月和冯绍峰领证结婚，今年元旦宣布怀孕喜讯，预产期落在3月。不过微博26日凌晨热议，赵丽颖孩子已出生，是个可爱的双鱼男，至于小名都取好了，就叫虫虫。对此消息，赵丽颖官方在接受媒体求证消息时也回应了。微博26日凌晨有消息传出，赵丽颖已经悄悄诞下了儿子，母子均安。尽管消息发在3更半夜，仍引发大批网友热议，纷纷讨论是真的吗？祝福，粉丝也坐等官宣，等着恭喜她平安生下双鱼宝宝。赵丽颖与冯绍峰夫妻俩从交往、结婚到怀孕都超级低调。日前有不少大陆产业人士透露预产期在3月，还爆料胎儿性别是男生。而冯绍峰对爱妻疼爱有加，预定单人豪华产房，一天就要价11000元人民币，约5万元台币。虽然粉丝敲碗期盼虫虫的到来，但据新浪求证官方指出，该消息为假的，否认已生子一事。